The last remains of Pompeii burned. The gadabout just returned to see the ashes covering the town. Empires burned and cities fell. Lovers kissed and said farewell. Laid their fragile bodies on.把秋冬用的毛巾和睡衣从行李箱里拿出来了，新买的厚袜子也洗干净了。在我手里的袜子都很难成双成对。你看，有了太阳，渺小的尘埃也能被清楚看见。初高中的时候，我总是很喜欢在天气转凉的时候穿上秋装。是哦，深圳校服是有秋装的。我喜欢那种仪式感。现在再也不需要穿校服了。离开杜林时丢给我养的植物，之前觉得它不好看，没想到跟我的绿色防蚊窗帘还挺搭的。冬令时来了，需要往回拨一小时，我又走得比你们慢几拍。我们开始时差七小时，房东多了一个床垫要我帮他扔掉，干嘛浪费呢？把它改造成落地沙发，冬天窝在这个角落看看书，弹弹吉他什么的，裹个毯子应该挺舒服的吧。时节里，早餐当然要吃暖肚子的粗粮粥啦，加点喜欢的时令水果，这样早上想吃水果也不会让胃受凉。看过小森林吗？我很喜欢。欧洲把时间轴一分为二，春夏天过夏令时，秋冬季过冬令时，所以小森林分为夏秋篇、冬春篇，让我觉得很新奇。有位老朋友说过，在女主身上看到我的影子，虽然我知道不是真的，但以这种方式被记起还是觉得很感激。想来我房间玩吗？你还记得我吗？还在等我回家吗？那一键三连嘛，好不好？